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最新一期的《幸福三重奏》中，奚梦瑶聊起自己生孩子的辛苦，同时还透露了婆婆的生产经历，称婆婆梁安琪五个小孩都是剖腹产，而且不坐月子，令她很佩服。包文婧马上问为什么，奚梦瑶给出的答案是，我觉得她从小就是个强壮的身体。奚梦瑶此前表示，自己在生完孩子之后体质变差，甚至好几个月都睡不好觉，一度患上产后抑郁，幸亏老公何猷君的陪伴才度过。对比于奚梦瑶30岁生第一个儿子就身体不舒服心情抑郁，可见梁安琪是真的很强悍，智商情商就连身体素质都是绝顶的。已知何超颖90年，何猷亨93年，何猷君95年，何超星99年，何猷邦据推断应该91至93年，真是富贵险中求啊。梁安琪毕竟是文工团跳舞出身，常年锻炼，筋骨柔韧，可能身体素质更好一些，况且身体素质不行，怎么能在宅斗中存活。也有人说，这种富贵人家生孩子一定找大师算过孩子在什么时候出生最急，所以只能剖腹产，而且香港剖腹产技术特别好，国内剖腹产一般要隔几年再怀，在香港剖就不用，所以完全不担心频繁剖腹导致子宫疤痕，从而引起破裂。当然了，条件不同无法类比，人家医生都是世界一流的，估计没什么损伤。所谓不坐月子，应该是不按照传统月子来做，但是术后调理和营养绝对是不用担心的，孩子也有保姆带，所以应该不是很损吧。普通人没办法比，我们为了工资996，他为了豪门剖剖剖。梁安琪当年怀着孕还在看赌场，何鸿燊要给他零花钱，他不要，自己提出要学做生意。对待子女的教育上，他也一样的严苛和强势。当初鲁豫到梁安琪家采访，因为何超颖迟到，梁安琪当众朝他开骂，当着所有工作人员以及鲁豫的面狠批何超颖不守时。有人说梁安琪要是赌王原配，基本上没后面几个太太什么事了，而且估计她自己想当赌王的心都要超过她老公，但实际上二太比她能干太多了，就算梁安琪是原配，二太也照样能上位。要知道二太的巅峰期非常久，参看她生的老幺，当了赌王家十来年的老幺就知道了。梁安琪作为一个舞女，能生活在何鸿燊家族如此复杂的豪门里面，靠着一己之力取得了惊人的成功，虽然最后他没有成为何鸿燊的接班人，但是他也靠着自己坐拥几百亿的身家。和强悍的婆婆相比，奚梦瑶的下一胎估计要等好几年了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